919 ATG 实测精选，今天选房型跟昨天一样，但房型金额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很多人问我金额怎么看，如果你还不会看，来找我。当然我教过你的，这边就不多说了。想学会 ATG 赛特的一些小技巧，欢迎随时来找我。我这边绝对跟你在别的地方问的不一样，我这边教的都是速成法。快加我 Line 手把手教你。I don't know what you heard about me.